哎呀，老铁嘛，我们偷吃上午塑料包嘛的给在柜上的1块钱是1么子嘛，滚了个就是2个钟头也不到些嘛，也快点的啊。到我们家里来了，上午嘛喝点吃上些了嘛，下午还1块钱2么呢，我们播种去了，播点种起你说的。家里带来这丫头凑2块上午了嘛，我那老奶奶那这些肥料嘛这看，下午种起的1块钱是2么子嘛，俺那上班那子嘛，你说上班那子是抽了的啊，一罐呢还上过是不抽啊，地下些了嘛，我们这个院子呢还种些洋芋呢，种些菜水呢，不是的，买一些肥料嘛这去了，播种起了，运菜加湿嘛，一罐我的嘎包马上加上了嘛，当我们进来了嘛是。上午嘛喝点吃上些了，我们种菜。在家里嘛做的上吃啥上午呢的闭关冷灶的。我们今早上走的是个1人1桶这个酸辣粉弄的嘛，这个泡上了我们了喝点吃嘛，看吃的饱些。听嘛，你们想吃酸辣粉的网友们，我的小黄车呢，咱想着吃个去吧。这是1块钱的合味坊的酸辣粉啊。这个酸辣粉有2种口味呢，一种是加麻加辣，一种是原味。这的粉条也有2种呢，一种是细粉，一种是酒叶的。你们按照个人的口味来想了吃个去嘛。这个酸辣粉直接下的选。酸辣粉我们这个小黄车呢卖的非常火爆的个螺蛳粉那1个汤价的，都是合味坊的嘛，19块9给大家发的6桶的啊。那人闲下的就吃香气的嘛，或者吃个这个呢，或者吃个那个呢。庄稼活忙下上，之后都在包内是，上面喝着吃上去了，赶紧抢着做活来了嘛。那还小弟做下的吃这个呢，吃个呢，俺的是很的啊。老铁嘛，你们看嘛，我这个人是不是？肥料拿着地里来的半开自种的，看着要随便些，看稀罕就行。哎呀，老铁嘛，开了个玩笑嘛，是的也不是的啊。肥料底下些，自种底下些吧，我不种的不够了，给搬上些的嘛。比一次性搬上的多还是啥？那个种不上还我剩下啥？那个肥料你自种看真不哈哈的，我走过你不要。哎呀，老铁嘛，这一年快手上我看哈，人们种田时间电动车上播种节老的是种的密的很嘛。我今年也种的试一下嘛，成功了不成功是？我主要是开着88不够的。哎呀，老铁嘛，这个石榴还是种的也美得很嘛。这个地压坏的你把过来过去的电动车种的压实。连是这一块地刚收房过了改了一次，9月里头的选根基那看选了一次是地熟得很嘛这个过来过去种的压实啥，那头种上是地害怕把压坏的。天嘛，你们说是种的种是地压坏了啥？我再种了一个来给的，还害怕压坏的了。我的老奶奶播种节长的了，我个人拉脱了，人家吃了些嘛这不就压坏的。1年的庄稼2年苦了呢，这压坏是多少年条个这我肉不过吃很呢。这嘛这个这电动车压上是熟的呢，人播种节拉上啥，这还是这吃的很啊。这是今年这个学费种还了的嘛没有的少。我是2月那个图嘛，人这个播种节上面拉动汗嘛，今天这些播种节人拉了个吃年节还是。老铁嘛，我个是跟我们2个要的是，一天种田是播种节2个拉的是3、4么子也种着呢嘛，人家发的也没知道的。你说这个2个带不一样，就人拉去播种节啥，这个结果吃了的很了的。我是跟的老汉们说心实话的嘛，年轻夫妻老来拜嘛，人和人感情淡爱，还是愿意跟的老奶奶疼长的呢。我拉了一啥是一罐还没烫的还没加贵的是，我的老奶奶你有的吃的，就是我俩2个人换的拉，就是俺家换的就可以说的。我的老奶奶俺换的了去，我俩1人一啥子的种脱啥，人家看80来罐说是亲手的送饭了。年前年是多天也种上了嘛，半夜这些字也完了嘛，我们让开水嘛喝着换一了嘛再种，他反正是头马上种上下来的嘛。在年轻的时候的不像了，直接给我闲了就是啥，
那还做不对，人家真会的呢。